大家好，欢迎继续观看 Node.js 之消息服务器开发这一系列课程。这节课呢，我们来到这一系列课程的第六讲。这个主要是讲什么内容呢？这节课的主要一个大的目标呢，是 Socket.io 的一个基本框架。那么在开始这节课的主要内容之前，我们还是先简单回顾一下上节课的一个内容。上节课呢，我们主要讲的是什么呢？是 Socket.io 入门。在里面呢，我们讲了一下什么是 Socket.io，然后呢，简单的说了一下它如何来使用 Socket.io。好，经过这上一节课的一个学习的话，我相信大家已经对这个 Socket.io 已经有一定的一个认识了。那么这一节课呢，我们就开始来使用 Socket.io 来搭建一个比较基本的一个项目结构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节课的一个内容。这节课呢，有5个知识点需要讲解一下。当然，有些知识点的话，我们可以快速的一个去跳跃式的一个讲解。好，那么第一个呢，就是我们这个创建一个项目，创建前的项目应该怎么来做，这个地方需要给大家讲解一下。第二个呢，是认识一下我们这个 Express，这个 Express 到底是什么呢？待会儿我们会讲到。第三个呢是我们的这个前端构建，好，待会儿也会注意去讲到。第四个呢是在这个 Express 中使用 Socket.io，然后第五个呢是我们的这个 Socket.io 的用户认证。那么这节课呢我们就围绕这5个知识点来进行讲解。好，那么首先第一个呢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创建项目。好，我们打开我们的这边儿。这呢是第六节课，我们这儿呢理论上应该说创建一个06的一个文件夹，但这儿呢我就直接创一个叫 WebIM 的这样一个文件夹，用它来管理我们后面的一个项目，来做我们的后面的一些课程的一些演示。那么创建项目应该怎么来做呢？在我们这个类似的一些前端项目里面，我们要创建一个项目的话，我们是这种做法，就是什么呢？进入我们的这个 CMD，然后由于我们已经安装好了这个 Node.js，那么 npm 肯定也是带上了的，所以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就用 npm init 这条命令来进行一个安装。这条命令它能做什么事情呢？它就是提示我们来安装这样一个。来创初始化一个项目，比如说第一个 name，这括号里面就是它默认值，如果你不输，那么默认就是它。然后版本，其实我这里都输快了一点，所以说我们取消了，Ctrl 加 C 就可以做中断。好，名字是 WebIM，哦，然后它这个版本是1.0，直接跳过了。好，那描述的话就是 Web Chat Based。Socket.io，好，入口点的话，我们就 index 点 js 就好了。test，好，没有 get。关键字就是我们的这个 Socket.io，然后呢有我们的 express，然后呢是 web chat，im 多了几个，好，作者。License 就是我们的一个授权协议 MIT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 Yes。好，通过这样的一个做法的话，我们这个项目就正式的一个创建成功了。那这就是我们的一个项目。好，这个呢是这节课的一个第一个知识点，如何来创建一个项目。当然，这个项目呢，大概指的多数指的是这个前端类型的一个项目。好。在讲完这个如何创建项目之后，我们来认识一下我们这个 Express 这个东西。Express 是什么东西呢？首先呢，它是基于 Node.js 的一个基于 Node.js 这个平台快速开放极简的一个 Web 开发框架。好，它呢是一个 Web 开发框架，然后呢是 Node.js 这样一个平台的。好，那我们知道这点就足够了。第二个，它的官网就是这个地方。其实这个是中文网站，它的官网应该是没有点 cn 的这样一个地址。
那具体官网是哪个，我们就不去深究了。大家可以通过在网页里面搜索 Express 来找到它。好，那么这儿呢，我们并不是为了让大家认识一下 Express 就行了，我们主要是让它要把它用在我们的这个项目里面。既然我们的项目创建好了之后，那我们就怎么来使用 Express 呢？要使用 Express，首先第一步就是安装我们这个 Express。好，使用这样一条命令来进行安装 Express。然后呢，这个 save 这个参数什么意思呢？这个参数是说把我们的这个 Express 这个依赖放到我们的这样一个 package.json 这样一个文件里面去。我们现在可以看一下，我们这边的是这个样子的一个 JSON。那当我们执行了这样一个好 npm install express save 的时候，它会发生什么事情呢？它就这边就会增加一个 dependency 这样一个节点，就是这样一个属性。然后呢，里面就会有我们的这样一个依赖项。好，安装还是挺快的，注意看，这里就多了这样一个节点，然后呢，把我们这个 express 安装好了。好，那么这个呢，就是我们的 express 的一个安装。当然，除了 express，我们还需要安装什么东西呢？我们还需要安装我们这个 socksocket.io。当然，它也是属于我们的这样一个依赖，所以这种最基本的东西先给它创建好。第二个呢，就是来创建我们的这样一个，我们这就不需要再建多层目录了，我们就直接创建一个 index.js。好，这个里面呢，就是我们要真正要做的一些东西。好，安装好了，当然看一下是不是已经有了这样一个依赖项。好，这个呢就是我们的，可以说是我们的这个第二个点，如何来创建我们的这个 Express 是什么东西，如何来简单的使用。当然，待会儿我们会编写代码来具体的使用一下 Express。那么我们看第三点，第三点是什么呢？前端构建。那什么是前端构建呢？就是说我们在编写前端项目的时候，我们可能会借助一些工具来帮我们自动化一些操作。那这里呢，我们选用的是 gap 这样一个东西。好，既然是前端构建，那我们所谓的这样一个也安装方式也是同样的。注意了，这个地方我用的是一个比较新的一个版本，gap 4.0这样一个版本。当然，这个地方有区别了，就是说我们的这个 save 呢是 save dev，它和我们的刚刚的那个做法有什么区别吗？我们可以在这边，待会儿可以看得到。好，与此同时的话，我们要创建一个叫 gap file 的这样一个文件，它呢就是我们的，它就是我们的这个什么呢？构建的这样一个东西。就是这样一个构建的一个脚本，同样的，它也是使用我们这个 Node.js，所以呢，我们是同样的一个写法。这里我们要做的事情很简单，其实就是我们的启动一个服务而已。好，这个是什么呢？gap 插件。好，自动启动 load 和重启。既然它是我们的这样一个依赖，所以同样的，它也是需要我们进行一个安装的。
这个呢，我们待会就可以进行安装好。当然，我们这个时候就应该来创建任务了。这个呢，我们不需要去深究到底是怎么做，什么原理，我们只需要看一下它是怎么跑起来的就可以了。好，这儿呢是。Service，好，它需要跑的一些任务，其实我们这边只需要跑的任务很简单的，就是一个叫 Save 的这样一个东西。好，这里呢其实是一个 Listen。这里面启动什么东西呢？也就是我们的这样一个 pass，到底是哪一个路径？其实在这里我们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是我们的这个 index 点 js。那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能启动它了。那启动好之后，我们再来做一次这样一个完成的这样一个回调。好，格式化一下。注意看，我们这里其实有两格，那这个地方。就有一定的一个问题，所以说我们需要把它的做一下格式化，比如说我们的这个 editor size 为二。好，那这个时候的话，我们的一个效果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当我们格式化的时候，它会按照两格的一个缩进来做。好，save 这个是一个动作。所以呢，我们现在就实现了这样一个 save。那这个什么又怎么来跑起来呢？当然，我们还是要先把我们的这个依赖先给安装完。好，除了 save 之外，我们还有一个叫什么呢？watch。Watch 做什么事情呢？就是说，它来监视我们的这样一个什么呢？监视我们的一个目录，哪个目录呢？就是我们当前的一些目录，当前所有的东西。然后呢，我们要排除掉我们的。file 点 js 也要排除掉我们的 tank 点 json 这样一个东西。然后呢，这个第二个参数就是跟我们的这样一个任务了。其实我们的任务就很简单，就是要执行一个什么呢？receive。receive 又是什么一个任务呢？所以呢，我们要在这儿给实现一下。其实叫 restart 更合适一些。那这样子，我们一个简单的一个任务就自动化的一个构建就实现好了。好，我们直接来跑一下。注意看，现在是跑不起来，什么原因呢？因为我们没有安装我们的 gap CLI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就杠精就是代表是 global，所以说我们现在就全局安装一次，安装好了之后。那我们就可以跑起来了。好，我们看有没有装好。哦，装好了。装好之后，我们再来执行一次 gap 这样一个命令。看一下，我们这边的就算是启动了，然后呢，一下子就结束了。什么原因呢？
这个时候就来检查一下我们这个代码有没有哪有问题。因为我们没有执行 watch。好，看一下，这样子我们再来看，这个时候我们的这个 server 就启动了。启动了就是说我们这个 index 是启动的，我们可以在这里打印东西出来看一下是否是启动了的 ABC。看一下，它已经打印出来 ABC 了。如果我们换一个，我们保存，看一下，它也是重启了的。所以这个呢，就是我们自动化构建的一个好处，我们就不需要再去关注它这个服务的一些重启还是启动的。因为在之前我们演示的时候，我们就每次改了代码之后，我们都需要手动去重启一次。通过这样一个构建工具的话，我们就不再需要这些重复的一些步骤了，我们只需要关注我们的代码，关注我们的一个表现的一个结果。好，那这个呢，是我们构建的一个好处。